姐妹们，我要开始喝这个中药了。哎呀，我是第一次喝中药。我以前从来没有喝过中药。然后这次咳嗽，我之前咳嗽本来是好了，还是有一点咳嗽没有带根。然后家里的药都喝完了，然后我就想着我是大人，我以前2、3天咳嗽就好了，我就去没有买药，没有继续喝药。然后又吃苹果呀，又洗头，又搞得咳嗽了。然后我前2天咳嗽特别严重，没有直播，特别严重，就是那个感觉，那个这个喉咙这里像有东西堵住，上不来气啊，好难受啊。然后买了有2盒药，1盒35，一盒里面只有9粒，只能喝1天。然后2盒药喝完了，再叫他买1盒，那个说没有这个药了，说这个药卖的比较贵，买的人少，进的少，就卖完了。那个是中成药，喝了2盒没喝完了，然后还是现在还稍微有一点咳嗽，没有弹根。我没办法，就是我就给孩子爸爸给的一个中药方子，叫他抓点药回来。我是不喜欢喝中药，我很少喝中药，但现在没办法，现在没有办法，就喝这个中药，也不知道苦不苦。我最讨厌喝中药了，苦，我怕苦。但是那个中成药也没有了，再去买又不知道跑得很远去买。我倒出来喝看，苦不苦呀？我最怕苦了。天哪，倒着喝这一点，最怕苦。我孩子要我倒给他喝，他说倒的，把这个熬的药倒给他喝。希望早点好起来，再也不想感冒了，咳嗽了。看，喝这么一点够不够？妈呀，好苦呀！哎呀，还不如喝中成药了，太苦了。我操，我是真的喝不下去这个，我这个方子只有8、9味药那个中药不多，但是好苦，喝不下去。但是我买了还是喝完吧，太苦了。下次我还是喝这个中成药吧，我这中成药我喝得下去，这个太苦了，太苦了，好苦呀。